Hello，大家好。当我们一提起拜登啊，一般能形容这个老头的，无非就是睡王啊，甚至于老年痴呆啊。你说老拜头，你说你上个飞机都能连摔三次，对不对？尤其是最近呢又添毛病了。自打这个黑命贵这个事件以来，拜登最近呢是特别热衷于这个单膝下跪，基本上属于这种见谁给谁跪，对吧？之前美国有一个球队到白宫，好，本来好端端人他是邀请人家啊，他是这个想款待人家，结果在这个临行临别之际啊，大家一说合个影吧啊，结果这个球员也好，白宫的这些工作人员也好，大家站在一起兴高采烈的啊，打算合影，结果呢，没想到拜老头呢，扑通一声啊，跪倒在这个摄像机面前，把大家弄得是手足无措呀。当时贺锦丽呢也是一脸懵逼啊，不知道怎么圆这个场。那么包括拜登下去视察什么美军基地啊，啊，包括前一段时间接待一个什么以色列来的客人呢，哎，都出现了这种匪夷所思、莫名其妙的单腿下跪的情况。所以我们中国网友啊，很多人都觉得这是个老年痴呆。那么你说我个人呢，其实我觉得啊，自拜登上台以来，总体来讲老头干得不错啊，肯定不是个老年痴呆，起码在大是大非面前拜登不是个老年痴呆。别的不说，就说这个中美关系，包括这个两岸问题，经拜登啊这几个月一阵的这种骚操作，我发现呢，这个台海问题啊越来越复杂化了。本来呢，特朗普这四年把台湾这个问题啊，我个人认为啊，台湾问题呢逐渐的已经单纯化了，因为美国已经明确的表态不想掺和啊。那么在美国这个搅屎棍底下呢，他跟他的盟友们啊，基本上关系搞得也不好，四分五裂，对不对？日本啊、韩国呀、澳洲啊，包括像这个远在欧洲的那几个盟友，其实跟美国呢都是离心离德。但是啊，自打这个老拜头上来以后啊，你发现老拜头呢这个出差的这个积极性非常高啊，又到欧洲，又到澳洲，又到日本，是吧？能跑的地方他基本上跑了个遍，把之前跟盟友之间的这些割裂的关系能修补的修补啊，能逆缝的逆缝。虽然呢也遭遇到了一些阻力，但是这几个月总体来讲啊，美国和他们传统盟友之间的关系还是缓和了不少。那么回到这个两岸问题，大家发现啊，日本啊这么多年来针对这个两岸问题，日本一直没有一个特别明确的表态，他一直采取一种比较模糊的态度。但是啊，就在最近，日本已经把台海有事写到了他的这个防卫白皮书当中。日本说啊，这个台海的安危事关日本的国家存亡，那么一旦台海发生战事，日本是有希望或者说是有意愿要参与其中的啊。他这个原话不是这么说，但大概意思就是这样。无论是他直接出兵也好，还是说他协助美军也好，总之他对台海这块的这个兴趣点啊，敏感度明显比这个川普当政的时候啊，这个增加了不少。包括澳洲，你看澳洲最近跳的也很欢啊，对不对？台湾离他十万八千里，但是澳洲依然是这个兴趣十足啊。那么最近呢，这个亚太啊有几个国家，包括英国的伊丽莎白女王号，是吧，带着一船的病人打算呢在我们中国周边啊又开展军事演习了。总之就是老拜头一上任，你发现啊，他在针对中美关系、台海两岸问题这些大是大非的这个方向啊，老拜头操作的还是比较骚的啊。站在美国人的角度，老拜头基本上这个总统啊算是达标了啊，算是达标了啊。那么你看现在中美这个之间啊，这个之间的纷争也好，分歧也好，基本上老拜头也是沿用了啊他上台之前他的那种竞选承诺，就说白了就是要打群架啊，我不一对一跟中国单干了啊，我就是要拉着我的盟友，拉着我那帮小弟跟中国死掐。这一点跟川普呢是截然不同。因此我个人呢总有一个判断，就是其实我们错过了这四年川普的任期啊，是不是错过了一次非常好的解决台湾问题的这么一个窗口期？大家可以自己去再回忆一下，对吧？可以再回忆一下。真的是，我个人觉得真的是可能是错过了这个村儿，我不知道以后还有没有这个店啊。因为大家知道，这个解决台海问题啊，并不是说我们的能力行不行的事儿，主要我觉得可能还是
我们政府这边啊，在考虑我们所要付出的成本和代价，啊，就是说白了就是收入产出比嘛，啊，这个收益率嘛，对吧？说白了就是我们要付出什么样的成本才能把这个台湾问题搞定？如果成本过高，那我们可能就要采取一些其他的方法，或者说是比如说，是不是要这么急呀？啊，或者说有些什么其他更好的方式？目前来看啊，起码从川普到拜登这样的一个政权的更迭，目前解决台湾问题的成本是在增加，对于我们来讲成本是在增加啊。台湾现在呢，你发现拜登上台之后啊，包括蔡英文也好，包括台湾这个民进党也好，刚开始知道拜登当选川普落选是吧，那帮人都跟是如丧考妣啊，觉得自己好像是要被美国抛弃了啊，因为他觉得川普这个在任的时候对他们的这个支持还是挺强的。哎呀，狗屁是吧，川普那话都已经说得很明白了，台湾就是个笔尖，中国就是个大书桌，对吧？在川普的心中，台湾狗屁都不是啊，他都把话都已经讲明了。但是你发现这个拜登上台之后比川普更川普啊，而且他拉的这种盟友是吧，打群架的这种方式，其实给中国我觉得造成了相当大的阻力和压力啊。不光我们要担心美国是不是会介入啊，甚至于周边这些国家但凡有美军军事基地的啊，你以目前的角度看，起码这帮人对外表态是比较强硬的啊，真正打起来啊，真正解决问题的时候他们会不会参与，我们先把这个话先放到一边啊。有些人说哎呀绝对不会参与，他们都是打打嘴炮，我也相信他们到时候呢参与的几率不大，但是啊，这个世界上没有百分之百发生的啊，没有百分之百这个几率的事儿，我们起码要做好准备，起码在我们做准备的这个前期阶段，我们的成本就已经增加了啊，就已经增加了，所以这是一个不争的事实。因此呢，大家以后再看待这个拜登啊是吧，不要总是拿这个老弱智啊是吧，这个老睡王啊这样的一种态度啊去奚落他。当然了，大家的心情我是可以理解的，但是呢不要自己说多了把自己都骗了，拜登绝对是个老狐狸啊，他不是个老弱智，对不对？哎，有点可惜呀、啊、有点可惜呀、啊、川普没有连任第二期啊，起码对我们在解决台湾这问题上我们丧失了一次非常好的机会，因为川普是可以交易的啊，而且没准他所开出的价码啊比其他任美国总统啊后来者呀要低很多啊，因为川普明显是一个看重眼前利益胜过看重长远利益的这么一个主，他是喜欢炒短线的，喜欢炒短线的。但是呢很不幸啊，川宝只做了一任，太可惜了。